在台中的一间早午餐店，然后是我高中同学拍的啊，就是。现在在台中一间新开的这个早午餐店哦，那是我高中同学拍的啦。高中同学开的，今天当然开幕嘛，一定要来捧场一下。然后他也是我以前在台北做保险的时候，有跟我买过保险的客户啦，也算是非常挺我啊，来帮他拍点东西。我们就等一下东西来哦，再好好跟大家介绍一下这样。我喜欢他们的那个红茶的茶香，是真的喝得出红茶的茶香。可以不要讲这么严肃吗？因为我很认真在喝啊，就是我喜欢喝红茶，所以基本上就是鲜奶茶，就是应该是要喝得到茶香的那一种，就是它不是应该是只有奶味，所以我觉得这一杯合格。那我这杯是拿铁，它上面有拉花，有点像幸运草的颜色，不是颜色啦，样式。然后我觉得它的奶味就是也是比较多的那一种，所以如果你喜欢跟我一样喝奶味重的话，就是拿铁可以。酥肥板腱牛排，来，这么近应该对不到焦啊，很嫩。它没有太多调味，就是简单黑胡椒而已。然后就是那个牛的香味很不错，就是不会说那种腌很多酱料，你吃不出这个肉到底新不新鲜那种感觉。这个是非常不错的。自制的酥肥嫩鸡啊，鸡腿给腿，很嫩，超级嫩，而且很好咬，所以小孩子会很喜欢。所以我想说有没有啦？你问他一下有没有打算做这个单卖？我一次就给他先买订个10包回家，哎呀可以吃。试一下它这个滑蛋，你刚刚说这滑蛋是牛奶滑蛋，对不对？对啊。它是需要一个比较有耐心的爱心。牛在我嘴里奔跑。它这个酱是优格跟什么？就是它有千岛油醋跟优格，让你选。所以你选优格酱这样子，它完全没有过多调味，所以你吃得出它那个本身优格的那个香气。哎呀，这个好特别！你看那吐司是竹炭的，对，竹炭的。然后它里面用的花生酱是那个新竹很有名的那个那一间叫什么我忘记了，加满满的花生酱。它吐司有这个牙口，所以口感不像烤的，它会比较有一点点那种就松软的感觉，好好吃哦！我的天啊！舒芙蕾就是要看它这样胖胖的，我们要端这样子。舒服。因为舒芙蕾刚做好哈，它有点那种热的，然后再配冰淇淋这样，这种冷热交替的感觉，舒服。它奶油也不错，奶油不会很腻的那种感觉，蛮香的。我的高中同学，然后这一间我喜欢早午餐的老板，自己开店感觉怎么样？感觉完全就不一样，不一样，辛苦，然后每天做的事情从没有到现在这个结果，成就感蛮多的。因为他就是从一毕业就是一直都在餐饮业，然后到现在自己开店这样。对，东西真的不错。这边算西区嘛？西区，市中心这个价位真的是非常佛心啊！那大家有空可以来试试看。离美术馆也很近。对，周边有非常多景点可以顺便一起逛。吃完就去逛一逛 ，OK 啦。那好了，也差不多就这样。好了，那就是推荐给大家有空来吃吃看。这一次到台中来，我选择的住宿是位在台中火车站旁边的挪威森林行旅1号馆。一进房间呢，感觉是非常舒服的整体空间看起来非常的明亮而且干净。
那插座的部分呢，数量也很够用。接着浴室的部分呢，虽然说空间非常的小，不过在火车站旁边可以用1000多块的价格住到有浴缸的房型，我觉得相当的划算。我刚刚本来要走到附近的，就是有一个南天宫啦。那我之前其实有拍过白天的样子，然后这一次刚好又来住这边附近，想说来拍拍看夜景，感觉怎么样？不过很不巧的碰到这个神像刚好外观在维护啊，所以就没得拍了。我这一次选的这一家饭店呢，其实它主打是有很多亲子游乐的设施可以让小朋友去玩哦。不过呢，我看中的是因为它12楼顶楼这边有一个非常好的景观台，可以拍到火车站周边的一些景色哦。那我目前用另外一台相机在拍缩时哦，等一下看一下画面拍起来感觉怎么样。